荣耀发财快报，大仙什么都知道。刷野增加15秒，天赋芈月迎来了史诗级削弱，同时还增强了阿珂、吕布、马超，取消了明世隐重做后的普攻真伤，另外还调整了6件装备和战力机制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是芈月啊，被动暗影扑虫不再对野怪造成额外伤害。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对比，削弱后1分35秒走出野区，而改动前1分20秒都用不了呢。现在打野芈月的强势点主要在前中期就可以轻松买野，这样改动后啊，不仅刷自己的野区变慢，在对手野区战斗力也会下降，而且下个版本所有的打野刀前10分钟减少对兵线的伤害。对于芈月而言啊，清线本来就不是很快，滚经济的速度啊自然会大幅下降。同样的，编程芈月反野清线能力也会降低，自然也是削弱。那这一刀属实是有点狠了，要知道上一次一刀砍掉被动法球效果胜率是直接大幅下降的，这一次也不例外，强势小半年的芈月大概是从 T1 要掉到下水道了。接着是阿珂增强，二技能优化了穿墙效果，类似于赵云的一技能穿墙优化之后的红 buff 坑、三雄坑或者是边路后墙都可以穿越了。下一个是吕布，优化大招镜头跟随，以后吕布大招放到视野外就不用拉镜头了，也算是一波小增强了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重做后的明世隐5秒1次的强化普攻取消真伤，改为法术伤害，并降低 AP 加成，看来小明的崛起还需要一定时间呀。然后就是6件装备的调整了，大叔价格回退与正式服一致，火甲价格降低30，电刀普攻额外伤害固定40，不再获得等级成长。另外根据英雄等级计算，后期每次普攻要少30点左右，都快达到基础数值了，还是不小的削弱。逐日日渊新增5%的移速，宗师不再额外增加5%的暴击率，回退与正式服一致。隐刃增加基础攻速，降低基础移速，修改合成路径，触发被动后的攻速降低，新增效果普攻伤害提高60点，持续时间更久。增加普攻伤害是让隐刃不再纯粹是一件攻速暴击装，所以即使第一件裸隐刃性价比也不像以往那么低了。这个被动不叫精准，所以可以和精准叠加，像黄忠马超可以利用英雄特性把这个伤害翻倍，也算是一波小加强了。最后是英雄荣耀战力机制大改，以后荣耀战力会根据数值所在区间划分等级，每隔2500分为一个分界线，不同等级的战力标也有不同颜色。重点来了，只要拥有的英雄最高战力达到档位的数量符合条件，每局比赛表现战力会额外获得加速，每5个英雄提升1%。例如历史最高战力达到2500的英雄有20个，那么如果英雄战力掉下了2500，再玩到其中的英雄，每局获胜增加4%的排位或者巅峰表现战力，再冲更高战力就不用花太多时间，可以冲战力的英雄也更多了。在现版本某一分段如果表现分打满了，会有很多人不再拿出本命英雄，因为赢了不加分，输了反而扣分。之后如果在当前阶段战力分打满即触发保护，输一次后保护失效，再赢一次恢复保护效果，想冲牌子玩家还是很实用的哦。以上就是本期怪报的全部内容了，大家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里讨论哦。一个 ID 名为风过留恋海的新友留言道。